Hello，今天的不专业香评呢，为你带来的就是 Tom Ford 他们家最新的这个玫瑰花园系列三款的香水。如果你有关注这个新的系列，或者你是 Tom Ford 他们家的香水爱好者，想要了解更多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的话，欢迎你，我是 Chloe，这是一个专注香水、香氛、蜡烛，所有与香气类产品有关的频道。如果你和我一样，也是一个香气的爱好者，那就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我每周两次的更新喽。好的，Tom Ford 他们家的香水合集的时候，我就有预告到，我会来分享到 Tom Ford 他们最新的这个玫瑰花园系列的三款香水。那首先是 Tom Ford Perfect Blend 这一个香水系列呢。很少有的会一次性的推出了三款的香气，再加上我在 Tom Ford 的香水合集当中也聊到过了，近几年吧，Tom Ford 他们新推出的一些美式调香水啊，或者以果香调为主打的香水，真的没有很长在我的审美上面吧，没有很合我的胃口。但本着我对 Tom Ford 他们高定系列的一个喜爱度呢，每一次他们推出新香水，我还是非常有期待的，一直期待着他会再给我一些惊喜，可以给到我一些再贵我也愿意下手的香气。那这一次他们的玫瑰花园系列呢，我是入手了他们一套的这一个可以说是旅行的套组吧，当中呢就包括了他们三款不同的玫瑰花香气，让我可以好好的尝试，真正的把它们穿在身上。了解过他们的持香啊、扩香这一方面的，再来拍今天的影片。那除此以外呢，我也入了一瓶，可以说是他们从发布会有这个系列开始，就最引起我注意、我最有感的这一瓶中国玫瑰的香水。那这一次的玫瑰花园系列呢，整个的外盒包装会是黑色的，然后里面的香水呢，就会是一个透明的瓶子，然后黑色的盖子。那三瓶香水的颜色呢，也会深浅有一点不一样了。那 Tom Ford 他们家的包装呢，我一直都是觉得有着一种简单奢华感啦，而且没有太多余的或者很占空间的设计，这些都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而且这一次玫瑰花园系列的价格呢，也是他们普通的就是高定系列的香水价格，当然是不便宜啦。但至少比起他们 Fabulous 啊，或者说 Rose Prick 那一堆更高单价的香水，是相对容易入手一点点的啦。那回归到大家最最关心的香气的部分了，那这一次三款以玫瑰为主打的香气呢，灵感是来自于 Tom Ford 他的私人花园当中来自不同国家的玫瑰花。另一个值得一提的呢，是在目前市面上芸芸这么多的，玫瑰花香气为主打的香水当中，Tom Ford 是特意利用了他们这个超临界双重玫瑰萃取技术，是把整棵玫瑰花，包括它的花瓣、树叶、根茎这些所有的香气都萃取出来，运用在香水当中。所以在这三瓶香水当中呢，你也可以分别的闻到了不同时段的不同环境当中的玫瑰香。那在真正使用穿过这三瓶香水以后呢，我感觉可以把这三瓶香水呢，想象成一天的早上、黄昏还有深夜，就三个不同的时段。那我们首先来聊到的，相信也会是三瓶玫瑰花园系列的香水当中大众讨好度最最高的。就如果单纯闻前中调，你会最容易爱上的一瓶气味，说的就是他们的 Rose d'Amalfi 这一瓶阿玛菲玫瑰的气味。那阿玛菲玫瑰嘛，顾名思义就是这个意大利阳光明媚的小岛上面的玫瑰花，所以这瓶香气给到我的感受，真的就是那个阳光明媚的，稍稍有一点微风的，在海边的一个玫瑰花园当中的玫瑰花，你能闻到了玫瑰花那一个花粉、花蜜的香气，它是那种非常淡粉红色或淡橘色的玫瑰花，在你穿上的15分钟、20分钟开始呢，香气当中那个明确的花粉，甚至是轻微带有一点脂粉味的一个玫瑰香，就会越来越明确。同时呢，你也会闻到了一点点香槟的气泡感。这个香槟的气泡感呢，会让这瓶香水的清新感，还有那个透明感变得更强了。这瓶香气的香材结构非常的简单，
前调是粉红胡椒、橘子，再加上香柠檬，中调就是玫瑰花，尾韵呢就是杏仁，再加上天芥菜。那看到粉红胡椒，看到杏仁，看到天芥菜，你都可以想象到这瓶玫瑰香它真的是明确带有粉感的。但这种粉感好就好在它完全不老气，反而是充满了少女感。你会感觉这个女生她的笑容，它的亲和力仿佛那种明媚的阳光，会照亮你的生活，跟它相处的每一刻都是为你注入满满的正能量。而当中那个玫瑰的纯粹感啊，也会给你带来一种非常纯真的感觉。所以如果你是享受一种非常还原的、非常纯正的，甚至是比较贴合那些护肤品啊、玫瑰纯露、玫瑰精油会给到你的那种玫瑰香气的香水，那这瓶你绝对会非常的享受。在春夏天的时候，我感觉自己也会找到非常多机会场合把它用上，把它喷上，甚至我感觉它会是一瓶男生很享受在女生的身上闻到的这一种有着清纯感的一个花香气，引发到他们对你的保护欲。但我看到一些 review 说到这瓶香水是一个富含露水的那种清晨玫瑰的气味，我倒不是很赞同。因为我感觉你真的闻到这瓶香水的时候，可能真的是在刚刚喷出来的那一瞬间会有那么一点点露水感吧，我觉得也是很轻微的。反倒随着时间啊，或者你真的穿在身上有体温的结合之下，这瓶香气到尾巴的时候，它不单没有露水感，反倒是有轻微的一个干燥，甚至是一丝的烟熏感的。说到这瓶香水的扩香能力呢，它在刚刚喷上的一个小时，我觉得伸手距离香气都是很明显的，但是一个半小时以后呢，它的香气就会变得非常的贴肤，真的要肩并肩的距离才比较能闻得到了。那持香方面呢，在我身上大概是四五个小时，如果喷在衣服上面的话可以去到六个多七个小时。所以在 Tom Ford Private Blend 的这个香水线当中呢，这瓶香气的持香和扩香能力方面是比较弱的一款啦。但对于上学啊，在课堂上或者你在办公室里面，我觉得这种扩香能力呢反倒是比较刚好的啦，而且香气方面也会很适合。好，接着就来聊到 Tom Ford 整个花园系列，从他们发布当天我就非常感兴趣的这一瓶他们的中国玫瑰这一瓶气味。那这瓶香水呢，我真的是非常有兴趣。那当时在柜上呢，我也是闻了三瓶以后马上就选定了这一瓶，因为它的中前调真的非常的吸引我，同时我也感觉独特性是最高的，也是一瓶不折不扣的药感玫瑰香。然而这个药感玫瑰，我觉得不管男生女生，大部分的人群都很好接受的那种药感玫瑰香，因为它里面的药感并不是那么强烈的中药材的药味，也没有那种非常青涩的苦涩的感觉，里面恰到好处的药感呢，只是帮这瓶香水增加了它的清冷，增加了它的一个距离感。而香气里面添加到的这个黄牡丹的花香气，又让这一个药感玫瑰它显得更轻盈，不是那么的沉重了，反而多了一种朦胧的美，多了几分这种东方的小家碧玉的那种风情在。相比起刚才那瓶 Rose d'Amalfi 清新调的玫瑰香，这里的开出才是真正的富含着水分，这里的玫瑰才是那种含着露珠的，甚至是飘在了那个湿润的土壤或小水洼上面的那个玫瑰花。这里面带有水汽的清新的仙气满满的玫瑰花固然是吸引，但对我而言，中前调当中更吸引到我的反倒是那个由湿润的土壤淡淡的墨药形成的这种药感，更是让这瓶香水区别于市面上大部分的玫瑰香。所以这瓶香水的中前调呢真的非常的引人。然而我觉得这瓶香水请一定要穿在身上，把它喷在身上。当你真的把它穿在身上，感受过它的三调变化以后，你就不会觉得它是那么纯粹的所谓的这种清高清冷的药感玫瑰了。这瓶香水在你穿上一个半小时两个小时往后，这瓶香水它会散发着一股轻微带有咸味的
香材表里面没有说，香气真的越往后面，它真的会呈现着一种咸咸的广阔乌木的气味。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来自于里面的劳丹脂吧。当这个香调出现的时候，它就不是那么单纯的那个清高的女子了，你会感受到了她那一种欲拒还迎的特质在。在这个时候，我会把这瓶香水形容为一款纯欲的香水，真的是又纯又欲，真的是你刚刚喷上的两个小时，你觉得它非常的纯，非常的清冷，但是两个小时以后，它的欲望出来了，它的那个魅惑感出来了，所以是一个三调变化很明显，需要你把它穿在身上好好感受的一个香气。那我之前也看到了一些留言说他们非常喜欢 Chloe 他们家的绿丝带那瓶已经停产的药感玫瑰香，那我觉得如果你是喜欢那个气味的话，不妨去感受一下这款，你会发现这两瓶香水当然是不一样，但你会发现当中的药感玫瑰能提供到给你的氛围感是有相似的。那这瓶中国玫瑰的香气最后让我决定要去入正装，我感觉除了气味上面的独特性这些我自己很享受以外，它的扩香能力和持香能力方面的表现也是让我很满意的。我自己是喷5到6下就伸手的距离3个小时之内别人都可以清晰的闻到，那持香能力在我身上也可以去到7个多小时8个小时的时候，我凑近我的皮肤去闻还是有气味残留的。而且这瓶香水啊真的不需要用太多，我感觉5、6下真的已经是最多最多了，喷再多的话呢，它的扩香能力在起初的时候甚至会有一点点呛到你。所以如果你也是药感玫瑰香的爱好者，对这瓶香水有兴趣的话，绝对值得你到柜上好好感受一下啦。那最后呢，就来聊到他们的俄罗斯玫瑰这一瓶，我认为是最象征着黑夜的玫瑰香。那这一瓶气味呢，我感觉是三瓶香水当中最最中性的，也是当中的香气最为深邃，烟熏感最强的一瓶。这瓶香气我起初一闻到完全不喜欢，这瓶香气我觉得是你需要时间把它穿在身上才会慢慢爱上的一个香气。而这瓶气味也是我觉得最 Tom Ford 的一个气味，和品牌的这种稍稍暗黑一点点魅惑的性感的形象是最搭在一起的一个香气。俄罗斯玫瑰刚刚喷出来的时候，它会是一个很辛辣很干燥强烈带有烟熏感的胡椒加皮革的香气，这个时候你几乎闻不到任何的玫瑰香，你会在想这是一瓶玫瑰的香水吗？但你只要愿意把它穿在身上，它需要和你的体温结合，它需要你的温度，当你把它喷在你的身上，随着时间的推移，香气在你的体温之下，那个玫瑰才会慢慢的冒出头来，慢慢的盛放开。而我觉得这一种比较低调的玫瑰香呢，它真的更适合男生的，同时也会很适合那种追求中性香的女生。香气越往后走呢，带有辛辣感的胡椒香气就会慢慢降低下来，剩下更多的就是木质皮革调。我喜欢它这里的皮革呢，还是那种比较柔软的小羊皮的皮革调，没有那种崭新的皮革会散发出来的那种除了皮革以外还有的那种蜡或者那种光泽感的气味，你懂吗？所以绝对是更容易接受的。而且当这个玫瑰的香气隐隐的冒出头的时候，你会感受到仿佛是一颗看上去花瓣都干燥掉了，但它还有着颜色，花蕊当中还有它残留的生命力，被这一片柔软的小羊皮给包裹着，好好的珍藏在了某一个角落。在深夜里面，你走进了那个小黑房，打开了那个隐秘的角落，拿出了这一颗封存着的玫瑰香，拨开它的灰尘，闻到的那个玫瑰香气，是一款我起初去闻没有太大的兴趣，但用的时间越久，有让我越长草的一瓶气味。另一个值得一提的是，这一瓶香水呢里面也会有着一种药感，而说苦呢
俄罗斯玫瑰这瓶香水要比起中国玫瑰苦得多，尤其是香气刚刚喷出来的那20分钟左右，它的苦味是明确的，而且会自带那种中药药粉的香气。真的，当你去体验这瓶香水的时候，请一定要把它穿在身上，说不定你也会和我一样，被这一瓶在网上大家并没有那么推荐那么喜欢的香气慢慢吸引到。而且放心，这里面的皮革调呢并不会带有任何的动物气息。那说到这瓶香水的扩香能力，在1.5小时之内伸手的距离还是清晰可以闻到的。那持香能力方面呢，在皮肤上面也可以达到7个小时左右的持香，那如果喷到衣物上面呢肯定是更久的。不过呢，他们家这个系列的香水全部都是有一点颜色的，所以如果喷到衣服上面的话一定要注意颜色咯。那最后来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吧，对于 Tom Ford 他们这一次的玫瑰花园系列呢，我个人还是挺享受的，也是他们近几年推了一堆新香水以后，我再一次愿意花钱去购入的香水了。虽然说市面上真的有无数的玫瑰花香气为主打的香水了，比他们便宜的也有非常的多，但我觉得这一次三瓶玫瑰花园系列的香水呢还是有它自己的特点啊，我自己用起来呢也是非常喜欢，同时也绝对能找到很多不同的场合去用到它。而且我也很喜欢这一次的玫瑰花园系列为不同的年龄层性格特征的人群提供了不同的香气选择。你想要一个非常安全牌的百年不出错的这种还原度很高的清新玫瑰香，你可以选 Rose d'Amalfi。 那如果你想要找一个药感玫瑰，想要找一个很清冷的有距离感的但内里呢又带着一种纯欲 feel 的玫瑰香，那中国玫瑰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再来，如果你是一个很抗拒花香气香水，只喜欢用一些很中性的，或者男生想要穿玫瑰香，那我觉得他们的俄罗斯玫瑰就真的不妨可以尝试一下，说不定你会有惊喜哦。那不知道这一个备受关注的玫瑰花园系列你们又尝试了吗？有任何想法感受都希望你不吝啬在留言栏跟我们大家一起分享，让我们知道更多咯。那希望今天小小的影片呢对你选择产品上面有一定的帮助吧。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给我一个赞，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咯。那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拜拜。